多谢啊，各位住户啊，因为坐在这边蛮辛苦的啊。我们讲的虽然说也辛苦啊，不过我相信各位坐在这边能板凳啊，也是很辛苦。已经快2个钟头了啊。我赶快把这个结束，因为这后面也是很重要的啊。就是讲，拄才于先生所讲的，已经把核建合起哈，跟咱家己起的差别到啊，核建到底建商，因为无人回应嘛，所以我们假设我们这个数字假设是这样子的话，伊该看我这去，那有机会搁调了嘛。那如果说我们要选择第2个选择，我都讲的哈，咱一世人可能才1遍机会，啊，咱要换新厝的时候，那大袂厝是是讲伤细，还是讲要搁出钱，对不对？安尼我哪会买，对吧？啊，如果我们有机会，如果说大家团结一致啊，大家有共识的时候，我们就有机会换回1坪换室内1坪啊，变出钱啊。我等一下就跟大家讲。那第2个选择是什么？就置办都更，咱家己起哈，置办都更。我现在跟大家探讨这些问题，比如说，大家会想说啊，置办都更是要走？我们要怎么进行？钱要倒来，啊，置办都更有安全无？啊，到底啥人要来甲咱起？其实各位最简单的，只要有利润啊，有人要甲咱起厝啊，营造厂来，伊有利润伊就来起啊。问题就是咱钱要倒来嘛，对吧？大家足关心这个嘛，所以待会我来甲大家讲吼。那后面呢，还有一寡问题，就是讲拆迁补助啦，是讲租金补助这起的中间这3年期间这个租金补助我们要怎么处理？还有针对一些本来有贷款的人，我们要怎么做？要怎么去衔接了还有一些有零损的还有就是说那个违建，顶楼有加盖的，黑面包走这等等这些问题我待会要一一跟大家说明。但是最重要的，我跟大家讲，就是要让大家有信心讲，如果咱所有的住户啦，大家来团结啦，1坪换1坪是不是不可能？是可以做得到的绝对一定做会到的。但是因为整个困难嘛，大家意见真多嘛，所以为什么要办一场刷面会？最主要原因就是要取得大家的共识。如果大家愿意支持我们的理念我跟你讲，我就是把它搞成功。好，我跟大家讲现在都更主要有2种方式一种就是讲我们自办都更嘛，那自办都更里面又有一种像吉祥居他们是自己组成都心会的，都心会应该录了，该来，可是呢，真忝我听讲足忝那些委员规工动作公业然后又要申请要干嘛搞得人仰马翻了。讲实在，我们无法度时间，所以我们最方便的方式是什么？选第2个，找一个代理使者进来。我简单比一个其实大家都是股东你拢是头家，那我们的住户代表呢，就是董事会的董监事成员我们成立一个董事会，总共成立一个都更会。好，咱即摆找一个总经理嘛找一个经理人来替咱执行这个代志嘛，执行这个整个新建的都更的一个流程简单讲就是安尼啦。代理使者就是 CEO 啦，就是总经理啦。我们是老板，他听我们的，我们要教他怎么做，我们的意见他参酌，去执行我们的董事会的决议啦。简单讲就是咱所有作为艺术，咱来决定，这个总经理呢，这个代理使者就是要替咱去执行。咱要怎算你？当然后面会有一些公开比价。刚才讲拄则有这个蔡先生离开了已经做先走。伊意思我唔对啦，但是伊讲我先走。我们后面也是这样，我们代理使者要怎么找？当然要多找几家来比价因为人家为什么要进来？他当然希望能够赚到顾问费嘛、顾问费嘛，对吧？因为要赚薪水嘛，对不对？爱有赚钱才要进来，无唔对。我们要让家人去整合这些东西，那我们要付人家顾问费，没有错。但是呢，他是不是称职是不是有符合咱的需要？咱会当加找对其他来比较嘛。咱所有住户大家来决定要算多少钱，后边呢，伊要处理，我等一下后面会跟大家做介绍。那如果说跟建商合建的话，就是这种情况将来起厝的建材规家安怎设计，歹势，咱住户拢无智慧余地啦，你拢没有办法表示意见，因为这东西建商决定的嘛。
但是如果说我们采自己自办都更的时候哈，将来咱那边设计建材哈，要用什么哈，咱拢会当大家拢会出主意啦，大家拢会当提供意见哈，然后我们再请这个建筑师去规划我们所需要的坪数，啊，包括将来的建材使用等等，都拢会当咱的住户来决定哈。如果说我们自己办了，钱要都来哈，大家我相信应该最关心的就是这一点，钱从哪里来？真的，要盖这个几十亿的案子哈，我钱真正起不出来，所以我也感谢说新伟杰哈，虽然说他们是住户了啊，他们也是住户之一啦，他们愿意来盖啊，说真的也是蛮感激他们的哈，也看中我们这块地嘛啊，表示我们这块是宝地啦啊。那如果说我们自己要自己盖的话，几位都来。第一个，当然它有分两段啊。第一个就是前期作业，就是讲咱还未正式甲融资银行，还未去甲银行申请贷款进行啊，要需要一寡前期费用，啊，前期费用包括请设计师、建筑师来设计图、绘图，啊，一寡测量的看看，包括将来若要行海沙申请农业奖励金。这个测试这一包费用嘛，往外开，这边嘛，当然我们这一部分呢，前期作业的费用就是由这个代理实施者啊来代垫。那为什么他愿意垫这个款？等下我会家己咧讲。那有风险吼，无人要入来啊，所以只要我们大家愿意团结一致吼，互人感觉讲，恁都大家拢想要拄跟，大家拢要家己做的时吼。做会起来先哈，无问题先哈 ，OK。这个都跟的那个代理师的就可以进来了哈。然后第二个呢，咱去的中间哈，去的中间，这费用当然是来自于银行哈，甲银行贷款的，包括哈，咱整个过程的营建成本啦，哦，啊，将来那个消防费用，包括代理师的一寡顾问费用，设计师。建筑师的一寡设计费用哈，营建管理哈，这要将来那个建经嘛哈，那个建经来帮我们管理这整个新建过程的一个安全性啊、结构安全等等的鉴定。将来那个厝呢嘛，要透过代销公司来赔嘛，代销佣金，还有一寡咱将来哈，咱的住户哈，将来房子要拆迁的时阵要搬家，还有租金的补助等等，将来利息的费用等等哈，都会含在这个里面，我们都是跟银行融资。所以基本上哈，伫这起的中间呐，咱所有住户拢免出钱，都可以不用出钱啊。前置费用是由我们找来的这个代理使者帮我们代垫，当然唔是免停啦，这嘛爱停啦，跟银行贷款一样啊，将来咱厝卖了的时嘛，嘛才停伊啦，嘛才停。只是说在这个过程当中，不需要住户出1毛钱哈，我们就可以找钱进来帮我们盖。啊，帮我们盖起来。然后大家第二个疑问啊，这自办都更告完整，啊，我们拿豆腐边哦，好跟大家讲哦。今天不管是合建还是自办的，将来我跟你讲，现在银行很聪明啊，你建商来借钱啊，办土地融资、土建的哈，然后你讲要信托了，你若无信托，几乎无银行要借你了，因为他害怕建商倒掉啊。这样倒掉的时被查封怎么办？起袂起来，我还回来就无啊，对吧？要找上退。所以呢，我们自办都更呢，将来土地啊，我们的租更的土地，所有租的土地都要拿出来信托，包括去银行取得刚刚讲的那个新建期间整个融资的一些相关的费用啊，东西加来。然后呢，这笔钱呢是专款专用啊，就是说。钱是控制在银行这边，然后它会有一个信托专户，将来咱若卖有卖出去，将来迄个买的人，他每个月缴款都会入到这个专户里面来。包括我们每一期工程款的申请，它都是入专户里面，好，所以控管。那什么时候可以动用这个钱？我们住户盖章啊，我们的住户代表盖章以后，就是说营造厂来跟我们请款的时候，我们。根据这个建经公司的整个检核啊，就是讲
是不是有去到家爱用偌济，那个费用合不合理？然后 OK 的时候，我们住户同意让他领款的时候，银行才会拨款，所以第一个也不会多拨了。你还没去到家嘛，我更不好理啦，所以钱都放在银行那边啦。所以呢，这中间如果说我们找来的营造厂倒去边啊，倒去，搁找人，搁找地经来去就好啊，钱也无走去了，钱伫银行内底啊。所以大家放心，包括以后合建嘛是同款。如果今天没有走信托的话，也是有这个风险。更想买豆啊，更有豆边啊，那储备会需啊，没有人接怎么办？对不对？所以你没有信托的话，就是有这个风险。所以这个都有考虑到，不管合建还是自办都更，都是要走这一条路哈。然后还款来源哈，跟大家报告。咱借我这钱吼，还佫代理失责，咱贷电话费用，佫银行贷款，将来大家拢要分摊嘞吼，这大家拢是债务人嘞，大家拢要连带保证哦，就是按照你的权利范围去连带保证哦，但是这个钱要怎么还呢？我们分配完以后，每一个住户分配完一户以后多余的房子拿出来卖，卖掉的钱呢，来支应所有的费用。我们刚刚于先生他的分析里面差不多35%左右来培养做到支应咱所维护用所以呢，剩下65%呢，还是咱掉就看大家怎么分如果说今天我们卖掉了房子的所得支应所有的费用以后，我存的钱我存的钱，每一个人都还可以分钱回去呢。这你最后的，我一开始讲的，厝一平换一平，对不对？我加一个车位我将来。厝的装潢啦，佫有钱摕，最好诶，拢免出钱，佫变一间新厝。对，这有机会又有可能是这样就是说，但是如果你采合建的话中的钱赚的钱就是建商退去建商拿走了。可是如果我们自办都更的话，这个钱是我们自己分赚的钱是我们自己分的那当然，因为吉祥区我情况怎么样我不晓得，不过各位可以去问问看你们认识的朋友有钱自己赚的就是说，如果有剩的话大家可以按照自己的权利比例去分回来然后搬迁的话，那个补助怎么办因为搬迁费用当然目前是按照我们合法的权状就是权状的面积按照这个面积来提拨补助。其实这个跟建商提出的条件是一样差不多了。其实讲起来，这个羊毛出在人身上，对，是就怎么样？我们是把未来我们赚的钱先拿出来用而已啦。未来咱赚的钱先摕出来用尔。所以要补助偌济，其实这拢有弹性的啦。你若讲即摆物价较悬，外口租一可能较贵，你租一间差不多30平左右2万块可能无够可能较摕悬如果咱算的有剩的时，要提高，大家都同意 ，OK 我们就提拨嘛，这没有问题。但是如果我们都拿了，将来可能就是无人分嘛，就是那个就这意思了。就是说，你把未来赚的钱先拿出来用而已了。搬迁的话，1个月差不多补助1个月的费用然后房租的部分我们预计说我们这个盖起来差不多3年的时间了，所以大致上会提拨3年的一个租金的补助费用给所有住户。将来是要每3个月还是每半年，还是一次就给多少大家到时候可以来我们可以决定，不过这个部分我们一定会帮大家设想到安顿因为我自己本身也是住户我即摆厝嘛有贷款我若跳条去要住我嘛去租厝对不对？租厝时你若无补助，我贷款还要继续缴，那个房租怎么办？我一次要付2份，我也没办法，所以这个牵涉到我的权益我就一定会设想到，我也帮大家设想到